微型交通工具在霹雳金宝的使用率相当高的。那交通部早前宣布禁止特定微型交通工具上路，结果招致不满，当地超过300人今天出席请愿活动，要求交通部收回成命，同时推介万人签名运动，签名名单将在这个月内提呈给交通部长拿督斯里魏家祥。这场由霹雳州行动党号召的签名运动获得当地超过300人踊跃出席，当中包括依赖微型交通工具代步的身障人士。行动党霹雳州安顺区国会议员尼可敏狠批，政府禁止特定微型交通工具上路的政策是本末倒置的做法，更点名交通部长魏家祥不体恤民间疾苦，还调侃对方应该亲临金宝和电动脚车使用者会面，而不是躲在冷气房内，出入有警车和保镖护送。他们这些都是属于中低下层收入的，那么如果一旦要罚款呢，300、1000等等啊，他们这个其实已经甚至这笔罚款已经够于他们购买一家人一个月的粮食，所以我希望政府抖龙抖龙，你们自己本身高官厚酬啊，高薪厚酬，要懂得体恤人民的辛苦啊，人民今天已经生活在水深火热当中，百物涨价啊，收入没有起，你还要再实行一些完全不合常理、不合逻辑的这个法令呢，这种情况我们觉得跟得非常的不满，而这个也感到非常的悲痛。尼克敏引述出席签名运动的民众表示，他们已经使用电动脚车将近10年，如果政府要维持交通安全，可以规定使用者戴上头盔和购买意外保险，如今这种一刀切的做法让他们顿时无所适从。他强调政府理应管制而不是禁止微型交通工具上路，并要求政府即刻修正政策并作出宣布，解决民众的燃眉之急。行动党霹雳州顾问纳都尼可汉也指出，政府的执法对象应该是公路上鲁莽开车的司机，而不是驾驶微型交通工具的人，这显然已经违反刑事法律的基本原则。可是那种的bicycle 拦架呢，他们把它改了没有 brake 的，那边就很危险了，所以法律上可以对付他们。虽然是脚车，可是你脚车没有 brake 就很危险了，因为危险，因为你不负责任，我们责罚他，不是因为那个人有他的脚车，而是有摩托车，而是有e-bike，所以那个原则不对啊，这个是很基本的。成为律师呢，我觉得法律的原则，特别这个刑事法典的那个原则呢，一定要对。当我们做任何的法律的时候。尼可汉表示，数据显示微型交通工具并没有造成死亡交通意外，更形容有关条规带有有钱强人欺负穷人的压迫感，要求政府即刻取消有关条规。